姐妹们，在妇产科门诊每天都能遇见奇葩病人，有长了韭菜花说是口腔溃疡的，有60岁绝经大妈意外怀孕的。但把这些和今天的故事一比，就太小儿科了。我敢说，电影导演要这么拍，票房最少5个亿。看不懂没关系，评论区多答案。这事儿要从今年5月份的妇科唠起。大早上，同事刚开门，进来个女孩，28岁未婚，长相很甜美，操着一口麻酥酥的夹子音，说最近胃口不好，肚子有种下坠感，而且早晨老是恶心，还打嗝。大夫听完就问是不是怀孕了？她说不是怀孕，虽说有男朋友，但一直没发生过那什么行为。反正话里话外意思，她还是个黄花大姑娘，但害怕有什么炎症，就先挂妇科了。那大夫呢，边摸着她肚子边问哪个位置不舒服，她指指肚子中间。大夫想了想，咦，这个位置不就是胃吗？也不是子宫还是盆腔啊。然后又问她下面有什么痒呀之类的问题吗？女孩摇摇头。我同志呢，当时脑子嗡嗡的，心想这女孩恐怕是挂错科了，应该挂内科才对。但大夫呢警惕性比较高，总觉得哪里不对劲儿，无缘无故挂什么妇科，就给开了 B 超5项，还有抽血，让我同事带着她去交钱。女孩不懂了，边走边说为啥还要抽血？同事冷不丁的说了句查怀没怀孕。当时姐妹们一点拔下，女孩一把揪住我同事，很用力的那种，说我肚子不舒服，咱还扯上怀孕了，都说了没有性生活，你们这是乱收费。那可能也是把我同事给赚疼了，同事就很生气的说，大夫给开单子跟我喝什么喝？再说了，肚子疼按常规要挂内科，来什么妇科？女孩不甘示弱，就回去找了大夫退了单子，去了内科。本来吧，大家真觉得她挂错号了，那个位置也应该是内科上的问题。可不成想，大概半个多小时，内科大夫带着女孩上了妇科，说 B 超结果显示上腹部没啥问题，有一项子宫问题啊，你们自己看看。说完就走了。妇科大夫仔细一看，卵黄囊、胎芽、胎心都不可见，只有一个像孕囊一样的回声。想了想，问女孩：“你末次月经几号？”女孩翻白眼：“上个月23号。”大夫一盘算，还没到日子，说：“规律嘛。”女孩说：“50来天来一回。”大夫沉思了片刻，那个啥，你怀孕了，共在4周左右，胃不舒服啊，很可能是孕反引起的，去抽个血吧。本来吧，这事已经水落石出了，换谁也该相信大夫去做一些必要的检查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女孩接下了席位，震惊了所有人，乃至一整个楼层。她呢，义愤填膺地掏出个手机，翻出来个照片，没那本事说我怀孕，来好好看看这是什么。我同事和大夫走近一看，好家伙，见都没见过，上面是外文，看不懂。但据女孩所说啊，这叫处女证明，上个月刚在国外开的，言外之意自己肯定不会怀孕。那大夫一看，这情况太复杂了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随你吧。但我们认为你这是孕早期，又或者去北京、上海再查查，人家那边专业。女孩冷哼了句。狗拿耗子多管闲事，然后就走了。大夫和我同事目瞪口呆，深度怀疑是该去国外进修了。你们以为事情就这样结束了？哼，并没有。1周以后，这个夹子音女孩又来了，身边多了男朋友，穿着十足鸟，手里握着把保时捷钥匙。这回挂的是产科，主诉是要流产。然后产科大夫给开了 HCG、B 超，我带着去抽的血。HCG4万多，B 超显示宫内妊娠已可见胎心胎芽。等抽完血以后，女孩问大夫是不是蹭蹭也能怀孕？大夫说有这可能，但概率很低。女孩呢朝着男朋友娇滴滴的说：“哼，都怪你，我还是头一回呢，说好的结婚后嘛。”男的说：“对不起，宝贝儿，才在一起3个礼拜，有些冒犯了。不过这也能怀，我还真不知道。”女孩说：“哼，你不信我，大夫都说了，况且人家还有那什么证明。”那在旁边的我听完一愣，什么3周？3周怎么可能听到胎心？4万的 HCG， 少说也得5周了。事后我和我同事推断日期，估摸这个姑娘去国外就有了。然后还没完，最绝的是，做手术的时候，大夫根据经验判断，该女孩子宫内膜特别薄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女孩曾经多次流产。但不可思议的是，宫颈口还真有那个膜。惊得大夫一头冷汗，口口声声的大姑娘竟然藏得这么深。这瞒天过海的技术，再配合上无懈可击的证明，国外人玩的挺花，故宫一件你一件。
但假的周围是假的，晶莹剔透的现代玻璃再怎么都仿不了流传千年的天然玉石。